大家好，秋菜种上了吗？天气凉的地方的秋菜已经种上了吧？我这里秋菜的最佳种植时间是八月下旬，种早了温度还高，菜苗长得不好。今天说说我秋天准备种些什么菜，各种菜怎么轮作。之前我出了一期视频说什么是蔬菜轮作，我把链接放到视频下面的信息栏和视频最后的推荐视频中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查看。今天重点说我准备怎么轮作。轮作简单来说，就是在同一块地上要轮种不同类型的植物，这个不同类型要不是同一科属的植物，同一科属或同一类型的蔬菜对营养的需求相似，就会造成蔬菜营养缺乏，更容易生病虫害。下面我列出家庭常见种植蔬菜的科属，我们在轮种时可以避免同一科属轮作。葫芦科主要有黄瓜、西瓜、南瓜、西葫芦。茄科有番茄、茄子、辣椒、马铃薯。菊科莴笋、生菜、油麦菜、茼蒿。葱亚科葱、洋葱、大蒜。伞形科胡萝卜、芹菜、香菜。十字花科油菜、花椰菜、卷心菜、大白菜、白萝卜、红萝卜。苋科甜菜根、菠菜、苋菜。下面列出我春天种的菜和秋天准备种的菜。我准备在大蒜的地里秋天种上莴笋、胡萝卜，种豇豆的地接着种大蒜，黄瓜地上种红萝卜，洋葱接着种白萝卜，哈密瓜的地上种大白菜，西红柿接着种豌豆，南瓜、西葫芦的地上冬天的光照不好，准备挖坑堆肥，长牵牛花的地方准备种油菜、菠菜、生菜、茼蒿和水萝卜。白萝卜、大白菜和胡萝卜今天刚刚撒了种子，莴笋已经移植到地里，已经还好苗。大蒜要到11月份种，油菜、菠菜、生菜、茼蒿和水萝卜已经种上，但是还没出苗呢。红萝卜要等黄瓜拔秧之后再种，红萝卜比白萝卜长得快，晚点种没问题。豌豆准备在西红柿的中间先种上，因为西红柿10月份还在结果呢，所以把豌豆先种上。以上是我家秋菜的种植情况，有的种上了，有的还要等一等。注意蔬菜的轮作，可以减少病虫害，也使土地营养均衡，蔬菜好生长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喜欢我的视频请订阅、点赞和转发，谢谢您的收看，我们明天见。